我相信兰花仙子不会将长恒的性命置之不顾。你快走，小兰花。 怎么选了他，而不是我？他竟然为了这个女子负我，把我的夫君还来，是你抢走了他，是你抢走了他！什么？是你抢走了他？碎气，我亲娘子，你中了碎气，放开我！我亲娘子，你清醒一点！嗯

只是以为我就是一棵普通的小草，可现在，月、啊、尊大人，你告诉我，我不是仙族，也不是月族，那我到底是什么呀？西岚圣印，原来他就是。嗯 小兰花，小兰花，谢婉清真的死了，本狼也死了，一劫失败，我要杀了你！尊上，带兰花仙子先走。